意外的自己也蛮平常心的去面对这个加盟仪式。昨天晚上还在担心说会不会很紧张，还是什么之类的，裤子会不会破掉啊什么之类的。其实大致上都还蛮平常心的，对，很开心这样子。谢谢魏全龙球团，然后有话给我自主培训，然后有训练的地方，然后里面教练也帮助我很大，体能教练、守备教练、打击教练，在这方面我们已经都有默契，然后现在就是把身体保持健康，然后为着下半季来做准备，这样。对球队的帮助可能就是带领这些学弟，然后因为可能在球场上会遇到一些挫折，然后就希望他们能够保持正面的态度，然后保持积极，因为赛季很长，不希望我的队友或是遇到一些挫折，然后就垂头丧气。我们还要面对比赛，我们还要继续赢每一场比赛，这样子。我希望球迷可以用就是正统音来讲我的名字，吉里吉老巩冠。至于会讲到四号，会选四号，是因为我的偶像是亚杰莫琳娜，然后刚好我在二军的时候刚好穿44号，然后上一军的就选四号这样子。对，之前我们会打电话嘛，跟少卿，然后他就说，你有变很强啊，我也会怕你之类的话，我就说，好啦，那我们就一起准备，然后一起为自己的母队来打好每一场比赛这样子，啊，互相勉励。